虽然冇话几时一定要立法，但系断估啊，都唔会将嗰个日子定喺2047年6月29日啩。我之前认为咧，2022年6月30日之前要立法。哇！我相信北京对23条喺香港嘅立法已经系唔会再等待噶啦。如果日本都执咗笠啦，咁六四嘅大规模嘅即系游行嗰啲都唔得噶啦。咁其实嗰个立23条嘅迫切性喺边度？欢迎大家收睇《思对话》，继续系思老板同埋威威嘅，思老板再次欢迎你。系，大家好。上一集咧，我哋最尾你提到23条啊，我谂跟住落嚟咧，都会未来都呢半年都会几热门嘅话题啊。无论系之前嘅李家超局长啦，同埋现任嘅邓炳强局长咧，就啱啱上任嘅咧，都提到23条。咁但系邓炳强咯，亦都两日前问咧，就话炳强话23条立法就未必赶到系今年做到。是我看的新闻是这样的。那 which means, 是不是表示出面一定会做呢？就是23条是不是一定是势在必行的？还有社会上的你预估香港人的反应是怎样？司老板，23条的问题其实在这个节目之前都讨论过的。如果你记得的话呢，我自己本来说23条立法会在什么时候会一定要落实呢？当时未有国安法的，我当时说呢，就是原本的设计呢，为23条立法呢是香港特区的责任来的嘛。这个立法是为回归后的50年这个基本法实施的50年里面要进行的嘛。虽然没有说几时一定要立法，但是断估啊，都不会将那个日子定在2047年6月29号吧。如果定6月29号才落实，那你就得一日实行，令定这么大条法律原来行一日。咁冇意思噶。咁我认为最起码你都有一半嘅时间去用，即系落实23条，咁先有价值噶嘛。话俾你喺回归期用噶嘛，咁你起码用一半啩，少过一半都冇意思啦。所以应该系我之前认为咧。一半咧就係2022年6月30日之前要立法。哇！如果2022年6月30日之前立法咧，就已經冇一半噶啦。咁所以你要喺呢50年入邊用，你起碼用25年啦。一半都冇，你點樣叫做完成咗喺呢50年入邊？即、就、係、是、要定23条嘅。即系宪政责任咧，所以我认为是应该要落实的，定唔定？其实咧，就特区政府喺董建华年代尝试过之后，一路都唔够胆定，认为条件唔成熟，拖下拖下已经过咗一半啦。咁有一个概念咧。好多人搞错咗嘅，佢哋以为23条立法呢就淨係香港需要23条立法，其实维护国家嘅安全啊，最主要係国家嘅需要㗎嘛，即係国家有维护国家嘅安全嘅需要，咁国家嘅每一个分子包括香港特区都要有呢种嘅国家安全性质嘅法例嘅存在。咁呢个呢係你唔落实中国
政府都會要他落實，中國人民都會要他落實，所以就是遲遲不落實，又遇到社會動亂，遇到中美矛盾加劇，所以就人大出手去落實咯。如果2022年6月30日都香港政府冇法落實，咁特首都要換過佢啦。呢個特區政府嘅責任嚟嘅喎。我唔冇條件做，或者做來做去得個講住冇動手嘅。咁我相信邊個做特首喺呢個日子都冇辦法避免嘅責任啦，因為我哋呢個世界都係民族國家的世界，不同的國家其實不是真的是一個條地球村，大家村民一人一票可以決定世界的事務嘛。世界事務其實都很複雜的，很多組織都不是一人一票的，或者一國一票的，你國際貨幣基金會啊、世界銀行啊，都是看錢出得多的那個話事。咁而聯合國咧，亦都有個安全理事會，有5個嗰啲常任理事國，一票就否定曬你噶嘛。即係明白啦。其實西方國家都唔夠膽話以人口比例嚟投票噶嘛，或者以國家一國一票咁去做，所以世界唔係真係可以用普通的投票方式去解決問題的。我們這個世界你看美國這麼多武器、這麼多核彈、這麼多軍備、撥這麼多軍費，在全球建立這麼多軍事基地，最終是什麼？用強權壓制你，要你服咯，打到你服為止咯，所以世界不是想像中那麼美好的。尤其是現在美國講得很清楚，中國的崛起就是對它的威脅。總之中國崛起呢，但中即是這個對它的威脅它是接受不到的，它說這個會妨礙美國持續的霸權地位，這個是不容挑戰的。但是中國有14億人民，14億人民都想过好啲嘅生活啊嘛，过好啲嘅生活就要崛起噶啦，咁呢个系牵涉到中国人民嘅利益噶嘛，任何一个喺中国执政嘅政府都要向人民过好生活嘅需求负责噶嘛，咁所以我自己觉得咧就中美或者中國和其他國家的矛盾呢，不是一個很簡單用和平的方法是可以解決，外國是未必容許你這樣做嘛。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在現在這個時期呢，即是國安法或者23條那個迫切性呢，是比之前更加紧张的。咁之前冇国安法就造成喺社会上好多问题都解决唔到。要等国安法定咗之后，社会嘅某啲动乱先至可以平复落嚟。中国同一啲外国嘅国家的矛盾才有一个中国可以有话语权或者有自己基本立场的方式去得到处理。所以我相信北京对23条在香港的立法已经是不会再等待的了。至于坊间呢成日话23条要咨询先可以立法，我自己睇北京呢次唔会喺咨询方面花太大嘅功夫嘅，因为唔系一个新嘅法例啊嘛，23条由董建华年代已经
傾咗廿幾年噶啦嘛，反對派有乜嘢反對意見，清楚不過啦。啊，文字又寫過，示威又試過，遊行又試過，暴動都試過啦，啊，都係為咗廿三條去表達意見。所以北京要了解香港嘅意見咧，係一啲都唔困難。但我頭先都講啦，唔係純粹香港嘅需要去立法啊嘛，所以北京或者香港特區政府在立法的時候，不是純粹考慮香港的意見，先是考慮國家的需要，然後看看怎樣做才更適合香港的具體環境。所以會有溝通，會有方案出來之後，亦都會有一定的諮詢啊、了解啊，但是不是說一方的意見就可以決定曬。北京是這次不會被，就是被諮詢變成阻撓立法的一個途徑咯。明白，但我想問一下，現在已經有國安法啦，《蘋果日報》都執咗笠啦，咁六四嘅即係大規模嘅即係遊行嗰啲都唔得噶啦。咁其實嗰個立廿三條嘅迫切性喺邊度？而家嘅國安法咧，其實主要係反對分裂啦，要處理即係想顛覆國家問題啊、恐怖活動嘅問題啊，同埋勾結外國政府嘅問題。但係喺廿三條立法咧，仲有寫得具體啲，有針對叛國噶啦、煽動叛亂啦、泄露國家機密啦、外國嘅團體在政治團體香港的活動問題啦，香港的政治團體和外國的聯繫問題啦，會有更細緻的東西去需要定的。所以國安法呢是定了四項比較重要一點，當然有些跟下低那六項是有互相重疊，但是這個呢就在基本法立法的時候已經講明廿三條要概括的範圍，所以香港為了係定立一些適合香港具體用的國安法咧，應該是有自己的立法，而且自己的立法會更加適合香港。其實當年董建華年代提出嚟修訂過嗰個廿三條咧，其實是某種程度啊，係比人大定的更加符合香港的需要，但當時冇接受咯，先至搞到咁樣啫嘛。咁我相信重定廿三條的時候，會以即係人大定的國安法為基礎，有啲具體的落實的時候，可能有一定的調整，令到佢更加適合香港嘅。明白，多謝曬施老闆。